今天来带大家看看郑州西郊著名的商圈锦艺城 A 区楼底下现在变成什么样子。说起锦艺城门口这些停车位啊，在疫情前很长一段时间内都是付费的，也就是电动车给这儿停车一次1块钱，时长是不限的。疫情后呢，有一段时间，不只是这里，还有中原万达这些停车位啊，都处于一个免费停车的状态。但是这样也带来一个问题，就是没有一点停车的位置，每天这里面都是爆满的状态。所以从这个角度，我还真的支持它恢复成付费这个状态，要不然呢，我来这里面的意愿都会降低不少。因为我知道没有地儿停车呀，或者我要把车停得很远，我何苦来这儿呢，对不对？现在这片呢又恢复了1元钱每次的停车费，所以你看现在这个停车场啊就没有那么满了。说起这个锦艺城啊，它当年还是图纸状态的时候，就是2009年，当时呢房价是2400元每平米。根据当时的郑州市统计局的数据，当年郑州市的人均收入也就2486元人民币。而到了2021年，目前没有一个很准确的数据，统计局的数据是郑州市的人均可支配收入为3292元，至于平均收入也就平均工资水平，什么都有，有5000多的，有8000多的。但是我感觉吧，无论是体制内还是体制外，大多数人能拿个4、5千左右，这也就不错了。而锦艺城的房价已经从最高点的22000降到了16000至2万不等每平。入口处的撒布位、赛百味倒是没有变，但是右手的以前的花钱袋现在变成了一个自助小火锅。眼前的这家土大烈是我来此的目标之一，他们家的那个五花烤肉啊，我非常喜欢吃。但是这2年涨价幅度实在是太大了，在疫情前，也就是2019年的时候，当时一盒120克纯烤肉，售价也就40块钱出头，现在已经涨到了60块钱。而五花肉的售价呢，也就差不多30元人民币每公斤。好了，购买完毕，带大家来这里面转一圈。这里在改造前呢，这一片也就是东侧是小吃，西侧呢是一个巨大的绿地超市以及其他七七八八的杂七杂八的东西。但是现在就不一样，现在变成了一个基本上80%摊位都是小吃的这么一个风情美食街。其实我觉得这次改造最大的一个变化就是里面连锁加盟的这种摊位啊，比例在增多。之前的话很多都是个体户，也不是很多吧，我觉得有一半。现在呢基本上都是连锁加盟的这种，就比如说这家叔叔的粉，他们家呢就是卖各种杂烩，像什么酸辣粉、土豆粉、米粉、米线，还有肉夹馍。前面2家呢，左手边有水饺啊、花甲，右手呢是个自选麻辣烫，占地面积可真不小。再往前走，转弯就来到了河马先生的结账处。其实我对于河马先生在郑州西郊开店还是心怀感激的，因为如果他不在这里开店，我们要去买就要坐地铁，坐45分钟，坐到大东边的绿地新都会，那可就折腾老劲儿了。但是呢，我也确实担心他能坚持多久，是不是会跟之前的绿地超市一样？因为西郊啊，毕竟老人比较多，年轻人相对会少不少，消费能力呢也差一些。就咱这个视频刚才展示的这么多内容中啊，我觉得有一半的店铺啊都是疫情前就已经存在的，一直坚持着。不过这家工人路炸鸡倒是新开的，新开在这里，但是第2是个老店。他们这家店呢，老板跟我说是1994年开的，在我的记忆中呢也差不了几年吧。他们家呢直到疫情前1、2年就只有他们一家店，老板呢在那个位置换了又换，但始终没有开连锁加盟。后来呢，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儿孙辈接手改变了经营思路，现在在郑州啊遍地开花都是他们的店。他们家的鸡腿还是很贵的，一个鸡腿比手掌大一些吧，都要30元人民币左右或者更多。但是因为这30年积累的人气儿以及本身的质量，确实还是十分吸引人的。进入红砖呢，以前就是绿地超市的地界儿，大家可以对比一下右上角的视频，是我在2021年12月份拍摄的。2侧被改造成了饭店，而中间主要是一些预包装食品。
你看，像花千代，它就移到了这里，面积比之前似乎小了一些。再往前走，居然开了一家宠物店，希望他们能顺利的经营下去。再往西边走呢，就是孩子们的区域了。我觉得这块区域可能会比那些餐饮的店铺生存率要更高一些。除了发型设计，就是各种兴趣班，比如打鼓以及弹琴。再往西快走到头是一家小型的自助健身房，它的广告语说得很动心啊，没有推销不办年卡，线上预约，按课时收费。其实西边这样健身房是非常少的，不像东边已经有多家24小时自助、完全无人的健身房。扭过头呢是一个少儿篮球场，大概在10年前呢，其实更多的这种篮球训练呢，包括足球训练，主要还是在室外，而现在这种商场内的训练场也越来越多了。我想除了商业考量之外，还有就是疫情的缘故。毕竟之前呢是教练来租学校的篮球场或者足球场，而现在学校根本进不去。另外这2排呢，我没有什么太大兴趣，咱就加粗跳过了。大家如果感兴趣呢，可以暂停来看看。在河马先生的正门对面开了一家游戏店，这倒挺令我意外的。毕竟在我们那个时代，首先是玩电脑游戏，其次呢还主要玩盗版，跟游戏机交集真的非常少。不得不说这家锅盔的味道真的是香飘四溢。好了，出餐时间也到了，拿走我的5花肉。哦对了，那家屈臣氏倒是一直好好开着门口的。最后做个总结，其实对于像我们这种住的离锦衣城有2-3公里的人来说呀，一般除非是成群结伴的，否则也不会想着要往那儿去吃东西，因为那儿的小吃还是没有什么太大的特色，并且呢价格呢也比外头要贵上20%、30%等等。商场呢自然也意识到了这点，所以在这次装修改造的时候就主打情怀牌，增加了各种路标、指示灯等等，来凸显这种气氛。作为老西郊人呢，还是希望它能好好活着。毕竟西郊的2个标志性的商业中心也就只剩下它以及中原万达了。谢谢大家观看、支持还有点赞。